离合器脱胶了。哦，这个是冷气压缩机。哦，离合器它有一个皮带盘。哦，它脱胶了，然后跟外盘呢分离了，所以皮带在带动的时候会这样，会有很大的一个声音了。然后冷气也没办法做动，对，压缩机的外盘挂掉了。可以选择更换外盘，或者是换整颗压缩机。那这个是早期的设计，Artis 的，所以整理件也便宜啊。你换外盘跟换压缩机的价钱差没有1-2千块。所以我们就建议车友把这个压缩机直接换新就好了，哦，不要再换外盘了。啊，如果你在开车的时候会听到叮锵叮锵那样的话，那你要注意看看是不是皮带盘哪一个盘子故障了。好，那会造成皮带磨损脱壳啊，可能会连带影响冷气哦，还有水泵补动力方向盘、发电机。OK， 简单跟各位介绍一下。